开你，走开。我们现在在哪里啊？我们现在在一个 bay。我们在一个 bay， 我们等一下要去坐 ferry。坐 ferry 到去一个小岛，叫 Put in Bay 的地方。然后我们在海边。大家快看，我好幸福哦！要帮男生拎东西，他们都不拿，然后衣服都扔我身上，好坏。心机 boys， 你们是心机 boys， 是心机 girl， 我不是心机 boy。很配这个车，绿色。对哈、哦。这个已经是最快了，你信不信？我在踩油门。这是最快的。吃饱饭了，现在要去环岛，我们要去我们车那里。让你们路径一下，少了，好烦啊！这里，不要躲。阿树也教我们玩一个很好玩的游戏，是这个叶子。我们现在玩这个游戏。好，还没，我还没准备好，准备好，一、二、三，哇！好像并没有拍出什么效果。有啊，它会很像那个飞机上面的那个叫什么螺旋桨那样子掉下来。看看现在这里好漂亮哦。他没驾照了，在开车。有，我有驾照。我终于开车了。不要往那边。等一下怎么办？没关系啊。要转吗？你告诉我。等一下转啊。明天开课喽。吃大薯条，走吧走吧。四款三个人不可以。这个有点伤啊。是吗？Yeah, bro. Oh yeah, I got this.
没有假期了 ，No。要不要这个放前面？要走了。把包放吗 ？No，No， 我不要走。我们现在要吃在这里的最后一餐饭，吃完饭我们就要回学校了。好伤心，今天晚上就要吃学校，再也不想吃学校。换了，点了第二份，这个他也要开始第二份了，这个他吃完要开始点第二份，厉害呀！在走之前一定要大吃，不想吃学校。哇，他第二份来了。他说好多，我后悔。没有，他刚才可能说啊，你们那么饿就给你多一点。加油，加油，加油吃。完成任务。他第二份，哇，吃的超干净。吃完，吃完，吃完。我们吃饱了饭，现在要坐车回学校了。回学校。回去吉尼法了，耶、yeah, yeah, ！开心，好。继续上课，我还要考试，好开心啊！